小樽道荷神社位于手工公园旁，环境清幽，四周古木参天，让人有种置身山林的错觉。道荷神是日本神话中谷物与食物之神的总称，主管丰收。日本自中世纪开始将狐狸视为道荷神的使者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镇守在神社前的并不是破雀，而是狐狸。来到神社，别忘了先到守水社静心静身，在参拜前要先摇铃通知神明信徒来了。接着再进行参拜的仪式。在偶像剧《白色之恋》中，小彩也曾带着永秀来这里祈福参拜。参拜后，您可以慢慢地散步到手工公园，这一带因地势较高，也是眺望小樽港的绝佳位置。